民间的八家将文化总是披上一层神秘面纱，甚至还会派孩子画上等号。但你不知道的是，在台南家里有一群号称是神明保全的年轻人，他们除了不烟不酒不闹事，甚至个个都有大学以上的学历。特殊背景让这团家将们在当地发生一桩又一桩离奇传说，这究竟是巧合还是神的旨意？夜半三点，钟声响，这群年轻人从睡梦中醒来，开始执行神圣的上殿仪式，要从参与庙会的姓氏摇身一变，成为人人敬畏的八家将。哪怕是眉心一朵莲花，鼻头一道绿影，每张脸谱都有一组神圣密码。当画笔接触皮肤时，主神似乎启动了一道和随护沟通的秘密桥梁。这种微妙的感应，只有八家将能理解。更诡异的是，心诚则灵，心若不灵，气场不对，神界与凡人之间会发生什么事，只有自己知道。你脸画上去之后，你会有一种被约束住的感觉吧，就是不能像平常一样，你想要干嘛就干嘛。然后如果有人要心中要收金啊，或是怎样，有时候会感觉到有股比较不一样的力量在推着你吧。他是84年次的凯翔，和双胞胎弟弟都深爱庙会文化。当初会接触到八家将，其实是一段命运的巧合。当时两人是高三生，为了考上国立大学，兄弟俩除了苦读，还到在地人的信仰中心求神许愿。就在放榜这天，美梦成真，一股冥冥之中的力量指点着凯翔，不只要认真念书，还牵引着他一步步走回当初发愿的人圣大帝面前，决定让他做些改变。每周这样去拜拜一下，拜拜一下，然后就真的就考上自己想要的那间大学这样子，然后就听到说失火了，然后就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自己也觉得想要为那里尽一份心力吧。对，这把信众口中的无情火，历史文物一夕之间烧得精光，组织也四分五裂。诡异的是，三名主神竟然各留下一项珍贵信物，包括人圣大帝的官印、李府大神的开机大令和魏府大神的生死笔。这是暗示着什么吗？中奖开，中奖九号。如果有一天，当你每日膜拜的神明突然深陷火海，当你每日膜拜被炙热的火焰突然烧成了灰烬，被炙热的火焰，大家肯定会觉得烧成了灰烬是神明功成身退了。想不到平时呼风唤雨的神明这次会遭劫难，但或许是天的旨意，一场火竟然意外吸引一批高学历的心血挺身而出，担下传承任务。我刚刚就来被击毙了，阿哥阿哥臭金管的分配哦，是算有较吃力淡薄哦。咱是不是像安那个以前一寡老将卡啦吼，啊是有一寡老教练啦、老委员哦，拢来找找上来。一张隐形的召集令号召了五湖四海的成员，不只回来建庙，还要回来传承集合堂的传统八家将。大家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。让人意外的是，这些成员相隔了1到3年后再聚首，几乎都是大学以上学历，甚至还有博士。30位家将个个学历亮眼。更特别的是，36岁的陈希敏本业是房仲，拥有美国旧金山金门大学行销硕士学位，但一听到家乡的祖庙火灾，二话不说一肩扛起集合堂的复兴工作。陈希敏会这么做，也是源自一段神秘的感恩之情。来跟这边的神明讲，你们这间庙我是管定的，我一定会把它建起来，拜托帮帮我好吗？这一次的香科我会用我的方式尽量帮你们，用我最大的力量帮你们，求你帮他。
或许是神明的保佑，也或许是陈锡明的阿嬷福分够，竟然撑过十分之一存活率的手术危险期。而历经火灾的集合堂也一步步撑过难关。离奇的神迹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不止信徒远道而来参拜许愿，就连其他县市的神殿要举行庙会仪式，都发生了不可思议的巧合。远端降驾，指明要集合堂八家将来执行神圣任务。他的主神跟我们一样是东域人生大帝，或许自己是算同学还是好兄弟，自己有打电话连线，叫他们的主事人员降驾下来，说要找集合堂。纪律严明，八家将口碑有目共睹，还是神灵界的大佬互通有无。集合堂渐渐在当地打响名气，每次出征都有十一张脸谱，遵循着五行八卦原理，每一步阵法编排搭配战鼓运行。特别的是，这群年轻人不止学历高，出阵前的规矩更是严格，不能近女色，不能喝酒吃槟榔，前一天更要守戒吃素。降爷宫的威严让人不幸福都难。如果犯了这个戒，有些人啊，就轻则当天就是拉肚子，让你一边表演一边想要上厕所，这种感觉大家可以想象得到，那是多么微妙的感觉。那重一点的，它可能会让你就是运途比较不顺遂，给你发生小车祸，或者说让你就是觉得诸事不顺或什么。它其实神明也是慈悲的，它只是提醒你。过去一提到八家将，很多人联想到打架闹事，甚至是飙车讨债。不过集合堂这群少年呢，号称是神的孩子，回乡来还愿，不止亲身体验八家将的文化，更拍摄微电影，架设粉丝页来宣传行销，让传统的庙会宗教多了一股年轻味。